主你的得胜在我们的当中，你是使我们得胜还要不断得胜的神，哈利路亚。星星看见流奶与蜜之地，星星跟随云柱和主带领，甩开不幸之宣告你的话语，在巨人面前得胜又得胜，盼望能力都因耶稣的名，平安喜乐无人能够夺取，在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这是我的神的宣告。再给神一个热情的欢呼，哈利路亚！星星看见流奶与蜜之地，星星跟随云柱火柱带领，甩开不幸之宣告你的话语，在巨人面前得胜又得胜，宣告盼望能力都因耶稣的名，平安喜乐无人能够夺取，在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这是我的生命宣告，盼望能力都因耶稣的名，平安喜乐无人能够夺取，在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这是我的胜利宣告，我要得胜的是宣告，应许祝福降临到，我要得胜的是宣告，荣耀恩典降临到，我要得胜的是宣告，应许祝福降临到，我要得胜的是宣告，荣耀恩典降临到，我要得胜的是呼喊，耶稣你为我征战，我要得胜的是呼喊，忧愁惧怕都逃跑，我要得胜的是呼喊，耶稣你为我征战，我要得胜的是呼喊，忧愁惧怕都逃跑，我要高唱哈利路亚，天天赞美天天唱，我要高唱哈利路亚，我要唱，盼望能力都因耶稣的名，平安喜乐无人能够夺取，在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这是我的胜利，盼望能力都因耶稣的名，平安喜乐无人能够夺取，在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这是我的胜利宣告，在敌人的面前，在敌人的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这是我的胜利宣告，哈利路亚，神已经使我们得胜，阿们，哈利路亚，热情的来欢呼赞美他，哈利路亚，耶稣要在我们当中做信事，哈利路亚！
让我们拍手赞美迎接荣耀的君王耶和华在我们当中 Amen Hallelujah Come on 是偶像多羞愧掌却无人能敌大声的来唱他的圣名他的圣名就是耶和华耶和华 Come on 拍手向风雪发命令黑暗全都逃离他的圣名就是耶和华来呼求主生命主生命耶和华来献上全赞美全赞美都属于你 Come on 给得胜的君王欢呼 Hallelujah 来唱仇敌闭口无声为西安他征战还有谁能想象宣告耶和华Come on 耶和华对你所为所见大声的宣告耶和华耶和华来呼求主生命主生命耶和华来献上全赞美全赞美都是你来呼求来呼求主生命主生命耶和华来献上全赞美全赞美都属于你Come on, yeah. 来宣告耶和华耶和华你是得胜荆棘耶和华你是得胜荆棘 Come on 宣告耶和华你是得胜荆棘耶和华你是得胜荆棘再大声一点耶和华你是得胜荆棘耶和华以勒都预备耶和华拉法兵的意志耶和华沙龙的平安让我们宣告他的名字耶和华你是得胜荆棘耶和华耶和华以勒都预备让我们宣告耶和华拉法兵的意志耶和华沙龙的平安再来宣告耶和华你是得胜荆棘耶和华以勒都预备 Come on 高举双手耶和华拉法兵的意志耶和华沙龙的平安来呼求 Come on 主生命再大声一点来宣告主生命耶和华来献上全赞美全赞美耶和华以勒都预备耶和华拉法兵的意志耶
沙龙的平安。再来宣告耶和华，耶和华你是个神奇迹，耶和华一乐都预备，耶和华那发病的医治，耶和华沙龙的平安。他是得胜得胜征战得胜的神，阿们。那么让我们给神一个最大的欢呼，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他的名是耶稣，哈利路亚，阿们，阿们，阿们。跟你身旁的人说，我们要时常宣告耶稣的圣名，我要时常宣告耶稣的圣名，阿们。让我每一次在需要的时候都紧紧地抓住神，都来宣告神的圣名， Amen。 Come on， 让我们高举我们的双手，让我们知道我们更多的需要他，我们更深的需要你耶稣，带领我们今天再次有不一样的经历，经历你是那赐心事的神，耶稣，我们称谢你，哈利路亚。I need you，爱你主，无论在高山或是低谷， I need you， 我爱你主，无论在摇动或是稳固。再来唱 I need you， I need you，爱你主，无论在高山或是低谷， I need you， 我爱你主，无论在摇动或是稳固，尘土如何呈现你，传扬你心事，恶人怎能赞美你，承认你作为我的主，听我声音，已与我心呼求，将爱哭变跳舞，我的灵，我的荣耀，歌颂你不住声，主我要称谢。再来唱，我的主，我的主，对了，献上你的渴望，听我声音，听我声音，引我的心呼求，将爱普遍跳舞，我的灵，我的荣耀，歌颂你不住声，主我要称谢你，直到永远。再来唱 I need you， I need you， 我爱你主，无论在高山我是低谷， I need you， 我爱你主，无论在摇动我是顽固，再向他来唱 I need you， I need you， 献上我们最深的渴望，我爱你主，我爱你主，无论在摇转我是低谷， I need you， 我爱你主，无论在摇动或是稳固，尘土如何呈现你，传扬你心事，何人怎能赞美你，让你作为寻找我的主，我的主，听我声音，
起呼救，将爱哭变跳舞。那么我们高举双手来唱，我的灵，我的荣耀，歌颂你不出声，主我要称谢你，我的主，我的主，听我声音。对了，应允我们心的呼求，应允我心。向神陈明我们的心意，在早晨的时候更多的来亲近我们的神。 Amen Amen， 数到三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一二三，哈利路亚，耶稣我们称谢你，主啊倾听我们的声音，主啊你倾听我们心中一切的呼求，耶稣我们把我们心中一切的重担卸下在你的脚前，我们赞美你耶稣，主啊早晨我们就是要来亲近你，早晨就是要来称谢你，哈利路亚，耶稣，一宿虽然有哭泣，早晨必然欢呼。耶稣，你要把喜乐披在我们的身上，成为我们的赞美音。耶稣，我们要来称谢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耶稣，我们赞美你，向我们倾倒你的心意。耶稣，你要更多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实行改变，哈利路亚。他们来宣告，你的怒气不过只是一转眼之间，你的恩典却是我一生之久，一宿之间虽然哭泣悲叹在心里，黎明清晨就必要欢呼。再来宣告，你的怒气，你的怒气不过只是一转眼之间，你的恩典却是我一生之久，一生之间虽然哭泣悲叹在心里，黎明清晨就必要欢呼。听我声音，应允我心呼求，将爱哭遍跳舞。跟我们大声的来宣告，我的灵，我的荣耀，歌颂你不出声，主我要称谢你直到永远。我们欢迎君王降临，渴望看见你的彰显，呼求你来翻转震动这土地，复兴我们圣洁的热情。我们欢迎君王降临，重新高举你圣洁的名，呼求天窗打开，春雨不停息，我们呼喊欢迎君王降临，我们欢迎君王降临。
转，震动这土地，复兴我们圣洁的热情。我们欢迎君王降临，高举我们的双手，欢迎他，同心高举你圣洁的名，无求天窗打开，春雨不停息，我们呼喊欢迎君王。我们一起喊三声主，我们就同声祷告，最伟大的君王要在我们的当中，今天早上他在这里，今天早上他作王掌权，好不好？同声声三声主，我们就一起来祷告，一二三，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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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欢迎你，我们欢迎你，最伟大的君王，你要在我们当中，你在我们当中，主，我们来朝见你，我们来敬拜你，我要遇见你，主啊，是的，凡事这是你得荣耀的日子，这是你得荣耀的日子，主，我们不要其他的，我们单单只要你，我们要高举你的名，因为你是配的一切颂赞，配的一切称颂，上帝，我们赞美你，我们欢迎。呼求你来翻转，震动这土地，复兴我们圣洁的热情。我们欢迎，我们欢迎君王降临，同心高举你圣洁的名。求天窗打开，春雨不停息，我们呼喊欢迎君王降临。我们就要一起继续为着我们的国家，为着我们所爱的土地来祷告。我们要呼求是这位伟大的君王在我们当中掌权。我们相信唯有主的大能能够翻转这片土地，唯有主的大能能够使我们主啊进入到那荣耀的光景当中。所以好吧，我们一起举手，我们要同声的来为着台湾来祷告，再次的来宣告，台湾是一位是一块蒙福的地方，台湾是一个要经历有上帝荣耀的地方，求主的荣耀不要离开我们。我们要祷告，在台湾这块土地上充满了上帝的恩典，神要掌权。好吧，我们再次一起开口来祷告，一二三，主啊，我们就为着台湾来祷告，上帝，我们宣告，主啊，这是一块荣耀的地方，这是一块荣耀的土地，上帝啊，是你大能的手介入就能够翻转，主啊，我们要宣告，主啊，这个里面要充满了主啊上帝的荣耀，上帝，我们祷告，我们祷告，主啊，你带领我们的国家，你带领台湾，主啊，我们要经历到你的得胜，我们要经历到你的丰盛，主啊，我们谢谢你，我们赞美你，就是把台湾交在你的手中，主啊，我们相信你大能就不要离开我们，不要离开我们，主啊，谢谢你，谢谢赞美耶稣。把台湾交在你的手上，主啊，只有你能够掌权在其中。主啊，我们相信把台湾交给你是最对的决定。主啊，我们祷告这个荣耀的光景不要离开。主，你掌权在这片土地当中，从上到下，从南到北，从东到西，由你来掌管，由你来掌权。我们要看见翻转的改变，看见突破的改变。神灵，请你向我们人心来吹气，让我们能够在光景中看见神的荣耀，经历神的恩典在其中。神主，我们是要来经历，要来经历你在这块土地上面的掌权，要你经历在这块土地上面让人心的改变。主啊，主啊，虽然现在看起来好像觉得光景不太好，但是主，我们相信只要你掌权，你的恩典就必与我们同在。只要你掌权，所有的百姓就能看到主啊你的荣光照耀在这块地方。我就求你在过去你给中华民国什么样的恩典，
接下来你继续将那恩典加倍的临在这块土地上面，主啊，让我们这个国家能够依靠着你我们就刚强，依靠着你我们就得着盼望。谢谢主耶稣听我们的祷告，祷告奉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弟兄姐妹，想邀请大家，我们也在做一个祷告，我相信台湾的转化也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阿们，是我们每一个神儿女的责任，要怎么样子带来这个地方的祝福，其实要透过我们，阿们。我们相信我们每一个人，我们不论去到哪里，我们所带出来的，我们所彰显出来的生命，我们要能够去带来改变。你要在你的职场带来改变，你要在你的家庭带来改变，阿们。因为我们相信我们就是成为上帝改变台湾的管道，所以我们一起举起手来为着你自己来祷告，也为着教会祝福，教会要越来越兴盛，教会要有属灵的复兴。我们看到当我们改变的时候，我们的国家就转化了，好吧，同声一起开口，为着你自己，为着我们教会一起的来祷告，一二三，上帝，我们就为着教会，也为着我们众儿女来祷告。主啊，我们相信改变我们的国家从改变我们开始，上帝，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成为主啊那转化我们国家，转化我们土地那最重要的关键。祝福他们要成为使徒，祝福他们要带出影响力。主啊，祝福我们，主啊，我们带下正向的力量。主啊，无论我们在哪一个岗位，主，我相信你都会大大的使用我们，大大的使用我们。谢谢耶稣，谢谢耶稣，我们赞美你，阿肋路亚。举起手来唱，我们欢迎，我们欢迎。降临，渴望看见你的彰显，呼求你来翻转震动这土地，复兴我们圣洁的热情，我们欢迎君王降临，心高举你圣洁的名，不求天窗打开，春雨不停息，我们呼喊欢迎君王降临。哈利路亚，拍掌把荣耀归给神。哈利路亚，主，我们欢迎你，欢迎你降临，欢迎你掌权。阿们，弟兄姐妹，让我们持续的祷告，因为我们相信是神在我们当中要掌权。坐下前跟你旁边的人讲说，上帝要掌权，上帝要掌权。我们请服事的同工能够到前面来，今天是我们这个月的第一周，也是我们要分享主的饼跟主的杯。如果你还没有受洗，你可以耐心等候，好不好？在今天聚完会的时候，我们也可以来帮你受洗。感谢你的十字架，感谢你付上代价，担当我罪和羞愧，使我安全，赐下奇妙恩典，感谢你无比大爱，感谢你的恩双手，宝血洗净我污秽，使我了解你完全包容。圣殿，神羔羊配得坐在宝座上，头戴着尊贵冠冕，你坐王到永远。大声来敬拜，来尊颂赞美，把所有的人不管在这里在网络上
耶稣生儿子，从天降下被你施加，宣告羊配得，宣告羊，宣告羊配得。我们一起起立来敬拜，坐在宝座上，头戴着尊贵冠冕，你坐王到永远，来尊颂赞美耶稣生儿子，从天降下被你施加，神羔羊陪着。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众人舍的。我们带着感恩的心来领受这饼。饭后主又照样拿几杯来说，这是我与你们立的新约。今天我们是活在这个的应许之下，他的恩典够我们用。奉耶稣基督的名，我们就来这一边吩咐，所有的疾病要离开我的弟兄姐妹，所有的咒诅要离开我们弟兄姐妹。在十字架上你已经挪走所有的咒诅，在十字架上面你挪走所有的罪恶，十字架上面你挪走所有的疾病。今天当我们再一次看到十字架，我们被提醒着，这是你与我们立的新约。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你来领受这杯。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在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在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从今直到永永远远，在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再多找一些人跟他说，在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我们是一家人，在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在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从今直到永永远远，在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阿们。再次跟旁边的弟兄姐妹说，真开心跟你成为一家人，真开心跟你成为一家人。很喜乐的早晨，我们一家人可以一起团聚在这里，我们一起起立可以吗？我的诗歌，我的拯救，你是我患难中随时的帮助，众山怎样围绕耶路撒冷，你必围绕我到永远。我的诗歌，我的拯救，你是我患难中随时的帮助，众山怎样围绕耶路撒冷，你必围绕我到永远。我们举起双手来宣告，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我高台，坚固磐石我心
靠你必不动摇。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避难所，我的盼望只在乎你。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我高台，坚不磐石，我心靠你必不动摇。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避难所，我的盼望只在乎你。快喊三声主啊，我们的盼望在乎神，我们的盼望在乎耶和华。我们大声喊三声主啊，我们来祷告，相信他的恩典。一二三，主啊，主啊，主啊，上帝啊，谢谢你，上帝啊，你的恩典在这里，上帝的恩典在这里，上帝我投靠你，必不是动摇，我心坚定，我心坚定，我要让世界知道你的恩典，我要让世界知道你的作为，我心坚定。你的恩典够我用，我数算恩典，我心里就快乐，我的心那里为何有恩。哦，沙拉达嘎拉巴拉达嘎拉嘿嘿，主啊，我们投靠你，我开始知道你在十字架上面胜了还要再胜，你在十字架上面胜过了一切，你是我们的神，你是我们的救主，奉耶稣基督的名，今天你要让我的弟兄姐妹经历你的大能，经历你的恩典，释放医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我高台，坚固磐石，我心靠你必不动摇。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避难所，我的盼望是在乎你，我的盼望只在乎你，我的盼望只在乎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基督徒可以常常说哈利路亚，因为我们知道神掌权了。Amen. 我们常常说哈利路亚，因为我们可以赞美神，因为我们知道他掌管一切。其实你知道，这个全台湾的教会，只有新殿行道会最早期的时候，张牧师每一次上台，他就会说三次的哈利路亚，然后弟兄姐妹都会一直用阿们来回应，因为我们就在宣告，我们知道我们的神是可以颂赞的神。阿们。所以要不要试试看？因为这是我们以前的，你知道好久以前我都记得，而且张牧师在全世界各个的地方，他都会先上去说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可不可以拍一张我荣耀归给神？阿们。Yeah, 我觉得杜妈对不对，以前我们主日信息的时候，牧师一上台他就会这个样子，我都觉得我们应该要恢复一些，因为这是我们教会很重要的 DNA， 因为我们的教会是一个宣告主得胜的教会，我们的教会是相信主大能的教会，我们的教会是虽然会有困难，但是我们可以投靠上帝的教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再一次拍掌，荣耀归给神。Amen. 我们用主祷文结束今天的聚会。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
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普天之下，万国万民，齐声赞美父子圣灵，三位一体，从容同存，万有之源，万福之本，普天之下，万国万民，齐声赞美父子圣灵，三位一体，同荣同尊，万有之源，万福之本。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直到永永远远。阿门，阿门，阿门。如果你需要带祷，可以到前面来，祝福大家有美好的周末。